无所谓的是非，放开双手任由你想象到嘴边的余味，任由感觉盲目的到处慢慢实现。啊，真的要仔细听，用心听，一个字好几万啊！哎，所以啊，音乐圈啊，永远都有处理不完的事。明明是一件好事，最后都变成奇奇怪怪的收场。好，今天我们跟孙总来聊一下关于相信音乐花了900万，跟华研买了一首五月天。但是你说为什么相信会犯这种错误？之前合作过这么多艺人哦。通常没有上市柜的音乐公司哈，不会太在意的。我常讲这个叫做鱼帮水，水帮鱼，到底是谁帮谁？没有办法用金钱去衡量。就像我是个称职的经纪人，今天我接了一个大广告，他行销费花了2亿，我艺人拍，他是个大品牌，我不要钱我都代言，为什么？对他的身份地位是有帮助的。对，所以我们都这样以为，相信音乐前面的合作，你看他曝光这么大，邀你去演唱会，其实那个都对他们来说很大帮助。应该算踢到铁板了。对，他们都觉得说应该是我们在帮助你才对，然后我们是互惠合作，对啊，怎么可能会有人觉得说你应该要跟我收这个钱？应该都是互相帮助吧，对不对？尤其在香港，他们更团结，这种事情绝对不可能发生。但我有研究过，会不会是因为他们有黑的？黑反而讲道理，重情重义，商人嗅到味道就钻。韩国、日本、香港都是黑道掌控啊，所以有点潜规则。对，你如果离开了，大家都不能收。好，那我们讲回来，关于900万这件事情，孙总怎么看？如果合情合理，有一套公式，好，就算五月天错，未先告知，所以有惩罚性的金额，那到底是多少？那真正应该付的录音著作权应该多少？那应该有一个明确公开的数字作为范例，对整个演艺圈才有帮助嘛？对。那像现在，什么都没有，就这样，那下一次呢？大家都反而不敢互相帮忙，你是担心这个？那我就干脆不要就好了，各做各的，当敌人就好了。对啊，所以为什么台湾我们以前这么成功，现在这么烂？就像我们以前只有三台的时候，买 MV 是要拿钱去求人家，25万可能播30秒，拜托你帮我播这样。对，那没关系的，还播在搂字花，你知道吗？我制作人是谁？有没有？所以你以前在投资的时候也常花这个钱呢、啊。但身为孙总是在业界这么久，30几年、40几年，对不对？直接跟他明眼人讲亮话。今天华研拿到权利什么？录音著作权。结果华研跑去很严格的去对他的录音版权，一个一帧一帧对，才有可能会有今天这样的结果啊。所以啊，我是不是要去查？可能我也可以有很多钱，对不对？对啊，我本来要查 ，James 就说他是音乐总监嘛，孙总算的啦。所以那个时候，如果你去抓伍佰的演唱会，其实你的口袋现在蛮深的。但是我觉得只是让事情更难看。没有没有，你想想哦，你如果一首90块那就算了，一首900万哦，一场演唱会唱了你25首歌哦，那全部给我，这样多少钱？快2亿哦。还是我写个纯正信仰给湘西，要不要我们来对音轨？除非你让我上去跟你合唱一首歌，我们就莫待机。大家心里不觉得毛毛的吗？我们给他一个 deadline 好不好？在11月花莲演唱会之前，不要吧！你们飞把火飞到风口浪尖上。你看，他们很棒哎！你看，相信真的，他们这几年真的蛮好的。而且刚才姐还跟我讲，还买了50000份花莲当地的土产。就是他们在大陆有办一场这种公益演唱会，然后结果在大陆赚了钱，又把钱拿回来台湾，又办了花莲、高雄，然后东部这样子的，是不是还蛮伟大的？所以啊，还在批评五月天的，请走不留。已经这么好的艺人，做了这么的用心，也爱这片土地，你们非把白的说成黑的，硬要去挑他们的毛病啊？谁没有毛病？毛病才多嘞。对，而且像这件事情，你看，比如说你是唱片公司的老板，听到900万，你一定不会买，对不对 ？No， 不会买。可是为什么我相信会买？就是因为阿信，他觉得那首歌他跟 Ella 再回来合唱是非常有纪念价值的，他不在乎这个钱。对啊，所以我跟讲啊，这是阿信想要让整个演唱会完整，他想要帮助，他说他想要帮助的人，要不然他把这首歌抽掉一样上架。我太佩服阿信，台湾哦多一点这种艺人哦，我们要再次发扬光大就不难，偏偏这种人很少。但是我们还是要很感恩，就是有这样的情操，就是很多人挣到的钱，他不一定愿意拿出来贡献啊，他就是过好自己的生活啊。你看我今天
我为什么问？因为整个音乐界没有人敢讲，只有我一个人。你要不要发不是自杀声明？需要吗？我跟你讲，他们搞不好想说我们明明就签保密，可是不是跟你签，为什么不是跟你签？为什么你一直在一定签保密嘛？嗯，一定不能再提了吗？他、啊、为什么有一个？所以我在讲啊，要签保密条款的都是甲方，他犯错不愿让别人知道。要不然为什么会有保密协议？花钱的人要保密啊。对，为什么要保密？就是他有不均等的条款、嗯，对不对？毕竟人家花了钱，我觉得这是应该的。嗯，对他花了钱不见得对等哦，只是他体系大哦，那大家都怕得罪人哦，所以讲话都模棱两可哦。就像我跟华纳的事情到现在，华纳为什么不告我？我每次在媒体这样说他，那也是因为我去维权，我才知道国际公司怎么把我们持取录音著作权等怎么洗到他们公司。因为每个地区都有他们的分公司，我明明签给台湾，他再把台湾签给香港，香港再签给大陆腾讯他们。你看，我从50变25变12.5，一层一层的。对，那在什么？我欠他一张5566专辑，我300多张专辑版权都算是他的，12年，这合乎比例原则吗？所以他当然签保密条款，所以我一样照公开啊！告我，我瞧得起你。从你以前这样30-40年的经验，你觉得什么样是一个好的机制？你当然很希望就大家团结嘛，互相帮忙。因为我觉得孙总虽然是非常商业的商业人士，可是他在讲到利益的时候，他有时候要的不一定是钱，我要的是一个感情的维系，对未来有机会成就大事业。你喜欢看到好的人才，然后互相一起合作。对。但既然这件事情发生了，其实没办法改变，他们钱都花了，那我们就帮他多听几遍以外，你觉得他们改变台湾这个音乐生态吗？很难呢、欸，因为各自拥有各自的势力，就像台北都更没有办法一样。你要我都更一拖10年，那我店面10年不要营业了，他当然反对。那如果音乐人去当老板，会不会是一个好的接班？不会。更麻烦。可是你看，像杰伦、阿信都是有唱片公司，然后都是音乐人是老板、嗯。那今天他们想要互相合作，根本他们一句话，也不会有什麼問題。这个我要说明，能这样子做唱片老板，一定是持取自己创作，自己的未来自己掌握。如果都在等我们选好歌给他去表演，那是没机会。你还是要有别于别人的才华。嗯，因为你控制自己的生命，你都在控制你自己的节奏，那你只是唱跳歌手，你没有词曲创作能力就很难。所以孙总觉得900万这件事情不合理，那你觉得多少钱才合理？没有多少钱合不合理啦，如果有一个公开透明的说法当成范例，就算它不合理都会变合理。你需要的是一个公开透明，对，你想要知道细节是什么，对，你怎么算出来这个钱的，对，为什么是900万，对，不是800万，对，他也不敢讲啊。可是今天被公开了，其实为什么会被公开？就是有人某一些工作人可能看不下去，所以就出来抱怨。但是姐提醒我，这是网络都市传说还是真的？那我说，那你为什么不打电话问下线？他说他不会打这个电话。而且我后来有听到一个还蛮可爱的说法、嗯，其实如果今天他们透露出来的，比如说我卖200万好了，丢脸，丢脸，对，他们好像面子也挂不住。立刻我就跟你讲，丢脸。我们相信这么有钱，你给我开200万什么意思？所以会不会有可能是讲好的炒新闻？你们以前最会。但是这个新闻炒作下去对华研不利啊，所以不可能是华研那边主动炒的。嗯，那会不会是相信那边花了钱刚完，明明就买了200万，那他硬要收900万，这样会被告吧？你投的好清醒哦！对啊，我都在看，我这个礼拜会不会收到华研的纯真信？你还是保守一点好、你讲他两句好话。华研本来就是一个非常好的唱片公司，尤其是吕彦青老板啊、夫人，他们真的在国内的唱片圈举足轻重，他也有不可磨灭的成绩，这都是我们大家努力经营下来的，所以我都认为。经纪公司不应该上市，对啊，因为不可控因素太多啊。艺人约满了，不续约，不红了，他不是工厂，他没有办法算产能。所以为什么以前我选择不上市？但你上次讲的一针见血，会不会是因为现在华研没有赚钱，所以他们才要这个钱？你现在讲得出来华研现在有什么艺人吗？来，不可能，绝对不可能。没有啦，反正你也知道，上市公司开门就要多少钱哦， 所以你现在在同理他们喽？你是可以理解的。我没有理解啊，我只觉得，我刚以为你在帮他讲话、欸，没有。
但是我也要奉劝相信音乐这些工作人员，固然相信音乐现在做得很好，那做得很好的状况下是上下一心大家共同努力的结果，不是一两位同事特别高干。就像我在称赞相信音乐像乔杰里一样像个家庭一样，竟然他们有中高层在坎普瑞这件事情，凭什么乔杰里跟相信那、我乔杰里就是你的历史啊，你懂屁啊。所以我常讲哦，半瓶醋小叮当，所以我也没理他。你还记得以前那时候你不是在都会台刚开始你跟五月天的渊源是什么？就是他那首歌叫什么名字啊？心情好，心情坏，终结孤单啊。所以那时候五月天还没红，正在跑宣传，才第一张专辑而已。对，所以上娱乐新闻那时候三立还比较小，在松德路，所以五月天五个人会挤在我的办公室脱衣服给我看。他们要换打歌服，那我一到三立。我就把三立都会台的台歌改成终结孤单，因为我觉得心情好心情坏，你不觉得很像都会台？所以他们进滚石的时候你离开滚石了吗？离开了。所以你跟他们一点关系都没有？没有、你只是单纯在路边听到这首歌？没有啦，有专辑啦。你怎么会去听他的专辑？他那时候还没红不是吗？没有、对啊，但他会送啊，送了你就会听哦、以前是不小心就被你相中，然后你就推荐给谁？推荐给数字部。哦，那时候他是都会台台长。对，就改了。哎呦，我们连续播了一年，一天24次，我们一毛钱没有跟相信音乐收哦。那时候很贵哦。你应该要跟他收钱，或者现在在华研的话，就是你要给他钱。对啊，而且我跟老板讲说不要收啦。原本要收，要过去收，一定要会收钱啊！三立那么爱钱，而且我跟你没有关系，为什么要帮你？是啊，但是我就去说服不要收钱。如果各位觉得我讲的有道理，请帮我分享我写的文章。但是呢，一样会是狗吠火车，没有人会理我们。但至少我们把心里这只尺，我们把它拿正，我们知道未来我们只做对的事情，对大家才有帮助。整个音乐圈要团结，整个社会要团结，整个政治要团结，我们要全民一心，要不然几年后我们真的就是乌克兰难民。到这个节骨眼了，相信音乐加油，乔杰利加油 ，SHE 虽然你们不能用了，你还是要加油。你们三个我都很支持，喜欢记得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如果不喜欢，快走不留。那一年默默无言，只能选择离开。无邪的笑容已经不再精彩。你害怕结局，所以拼命伤害。说是我挡住你的美好未来。你坚决不希望我等待，我便默默地让你走开。如今你受了伤回来，叫我如何接受这安排？我的是放弃你，放弃爱，放弃的梦被打碎，忍住悲哀。我以为是成全，你却说你更不愉快。我难过的是忘怀。